Hello，大家好，我是弹幕霸，好久不见。前些日子呢，由于家里有一些不可抗的原因，导致我断更3周之久，让大家久等了，非常抱歉。看过我前面视频的小伙伴一定非常纳闷，哎，怎么片头换了？是的，因为今天呢，我要开始一个新的系列话题，就是这个关于地球编年史。为什么聊这个呢？因为我本人呢是一个非常喜欢都市传说、科幻、未解之谜、宇宙等等这些话题的人。然后呢，因为做 vlog 嘛，就是把自己喜欢的东西分享出去，那自然而然的就会分享都市传说系列，以及我今天新开的这个话题系列。当然了，喜欢都市传说系列的小伙伴也不用担心，这个系列呢，我之后还会继续更新。那之后呢，我和大家聊的话题就有两个系列了，一个是都市传说系列，一个是宇宙世界系列。如果时间允许的话，我将会一周两更，一次做都市传说系列，一次做宇宙世界系列。那如果时间不允许的话呢，我就还是一周一更，那这两个话题系列我穿插着来。很早以前呢，我就看过霍金老爷子写的《时间简史》和《果壳中的宇宙》，那但是呢，由于那个书吧，反正我个人觉得是特别的晦涩难懂，所以我读下来一遍之后呢，当时本身就觉得懵懵懂懂的，那到现在呢，也都基本上没什么大的记忆了，只在脑海里面留下了一些基础的概念。为什么要用地球编年史开始这个宇宙世界系列呢？因为我觉得吧，这个世界还存在着非常多的未解之谜。但是呢，把这些未解之谜和神话、宗教、科学以及进化论等等揉在一起，并得出一个合理的结论的，我知道的只有本书的作者萨加利亚·西琴一个人，而且他得出的结论又是那么完美、无懈可击。《地球编年史》这个系列虽然比起霍金先生的《时间简史》系列要通俗易懂多了，但是读起来还是觉得蛮枯燥的。所以呢，从今天开始，我就把我所看到的《地球编年史》结合自己的理解，一点点的和大家去聊一聊这里面的话题。这样呢，看我视频的小伙伴又对这个系列感兴趣的呢，就不用再去读这本书了。当然了，这个系列也不是只讲地球编年史，所有和地球编年史有关的、无关的，以及大家感兴趣的话题，我都会慢慢的和大家探讨下去。今天咱们就开始这个系列的第一期内容，《地球编年史》第一章《无尽的开端》。我们都知道，达尔文的进化论是目前的主流观点。虽然现在也有很多人和学者在质疑这个进化论，但是呢，这个进化论毕竟是教科书在教的东西，除非像冥王星那样被认定不属于行星后，教科书跟着一起改。进化论的观点呢，是人类由猿类进化，而猿类以及其他哺乳动物可能是由鸟类、爬行类、两栖、鱼类步步进化而来，直至最早的40多亿年前。地球第一个单细胞生命的出现，而第一个单细胞生命呢，是由一系列全部都刚刚好的化学反应生成的。但是这里面就存在几个问题：第一，为什么所有的生命都只有一个单一的来源？它们都来自第一个有机细胞。地球的生物我们知道啊，它都是碳基生物，但是呢，在地球的初始状态，地球所含有的元素肯定不只适合碳基生命的演化。那为什么没有演化出比如硅基生命、硼基生命等等？要知道，硅元素和碳元素很多基本性质都是相似的，甚至硅基生命更适合地球初期高温和无氧的严酷环境。再一个，我们所呼吸的空气中，氮气占了78%，氧气只占了21%。而且早期的地球生命呢，大多都是一些厌氧的固氮细菌。那后来的事儿我们就都知道了，海里面出现了蓝藻，那这些蓝藻产生了大量的氧气，然后这些厌氧的固氮细菌呢就大量的灭绝，慢慢的形成了我们今天的空气比例。第二点就是为什么地球含量最丰富的元素，在地球所有生命的所占比例微乎其微，而组成我们生命基础的碳元素，在地球只有不到0.1%的含量。第3点呢，不是这个书里面提出来的，而是早年间我看到过的一期 Discovery 的节目。我现在记得大意是说，随机生成的东西大多都是不规则的、无序的，比如山、石头等等。但是呢，被创造的东西大多是有规则的，比如人类的建筑物啊、CPU 啊等等。甚至到早期石器时代被磨得锋利的石块，都可以找到人造的痕迹。如果像进化论所说，人类或者生物是一系列的巧合随机生成的，那么生命应该是不规则的、无序的。但是，当我们放大我们的细胞、我们的 DNA 去看，
你会看到它是那么的精美，那么的对称，甚至去观察一片树叶的纹路，你也会看到那对称的纹路就像是一个匠人用刀一点一点刻出来的一样。仔细想一下，我们人体的运作机制是不是也像是人造的，或者说是神造的一个一个的迷你的流水化作业的工厂，一切都是那么的井然有序，自动化运行。人类利用重力惯性制造了近似于规则运动的钟摆，用于记录时间。那么微观世界里面那些原子分子无时无刻的运动是依靠了什么？仅仅是温度吗？人制造钟摆是为了记录时间，那这些原子分子无休止的规则运动那又是为了什么？把这几个关键词串联一下，有序、自动化、规则，这一切真的像极了被设计出来的。前面这三个问题如果单拿出来，每一个可能都能找到合理的解释，但是把它们放在一起的话，为什么就有那么多的凑巧？这些问题先放下，再回到我们人类本身。按照进化论来讲，人是由猿类变来的，这些猿大约出现在2500万年前，1000万年之后开始向类人猿进化，300万年前南方古猿出现，100万年前直立人出现，3.5万年前智人出现，智人也就是我们现代人类的祖先了。如果按照进化论来说，我们从猿类进化到如今时间应该更长些才像样。你看啊，猿类进化为直立人用了2000多万年，直立人进化成智人用了100万年，而从智人进化到石器时代只用了1-2万年，后面的时间大家是不是觉得有些快？还有就是10万年前的尼安德特人和300万年前的南方古猿，从他们使用的工具来看，似乎都是一样的磨得比较锋利的石块，这200多万年都没有什么长进。而之后的克罗马农人的祖先却突然掌握了壁画、符号、语言等高级技能，这些看起来就有一点怎么说呢，突兀。按理说如果按照进化论的话，应该是200万年学会了使用石头，又过了200万年学会了使用稍微复杂的工具，再过200万年或者100万年才学会了使用火，逐步的进化，而不是从使用石块一下子跳跃到了壁画、语言等高级技能。就像玩游戏一样，你从开始到打 BOSS 是有一个练级的过程的，不可能你从新手村一出来就可以直接去单挑 BOSS 吧。大家可能听着觉得200万年不是那么长啊，但是如果我们细想一下，中国的文明也就才5000年而已，已经算是文明古国了。而这5000年呢，和200万年比起来，也仅仅是它的1/4。那我们现在人类的技术进步，如果和那个时候比起来，也可以算是超光速了。在克罗马农人的祖先，在这里我管它叫类现代人，掌握了这些之后呢，按照进化论，我们应该在那之后学到或者进化出了更高的技能。但是有趣的事发生了，我们一下子又倒退了，又回到了只用磨的锋利的石头的日子了，这似乎和进化论也是背道而驰的。我把地球编年史这一段反复的阅读，最终得出了一个我看似比较合理的答案。准确的说，我们的祖先应该是3.5万年前出现的克罗马农人，以及他们30万年前的祖先。而按照进化论，一路下来的猿类缓慢进化到尼安德特人之后，由于一些未知的原因，它完全消失了。我大胆的猜测啊，应该是这样，生物本身确实会随着地理、气候等一路缓慢进化，就像尼安德特人的祖先一样，从猿类缓慢进化。但是这个进化可能不足以让这个物种变成更加高等的文明，比如我们人类的近亲黑猩猩，以及在海洋中的高智商动物海豚，它们的智商虽然很高，但是它们不足以发展成文明。另一只物种就是我们说的克罗马农人，他们也许是外来物种，也可能是某种未知的力量创造的物种，或者又可能是其他的原因，在大约30万年前突然出现在地球，也许呢自身快速发展，也许呢和地球本来的物种再度结合后快速发展，最终演变成我们现在这个样子。克罗马农人的发祥地在地中海沿岸，在那里发现了大量的史前人类居住过的山洞，在这些山洞里又发现了大量的他们留在山洞中的壁画、符号、农作物种子，以及被驯化的动物化石等等。但是呢，根据放射性碳定年法测量后，
科学家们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就是人类并非一直在进步，而是从进步到倒退，再消失，然后突然出现一批水平更高的群族，再进步，再倒退，再消失。就像是有一只看不见的手在操弄这一切，就像我们玩的模拟经营类游戏一样，建设一个部落，然后玩着玩着玩着，我发现玩不下去了，好吧，我推倒了重来。如果这么想，是不是整个事情就会变得非常的有趣？也许我们现在这只人类就是那只看不见的手所创建的一次游戏而已，只是呢，这一次玩得比较顺，从30万年前一路慢慢慢慢地玩到现在，目前看起来还算顺利。但是兴许哪一天，也许是因为战争，也许是因为天灾，又或者是磁极翻转，甚至是那只看不见的手玩腻了，我就想推翻重来，我们现在的文明，我们现在这只可怜的文明，也许也会突然消失吧。又或者说不定我们已经不知道是那只手玩的第几次游戏了，前面也许曾经也有玩到过比我们等级更高的阶段，也说不定。古天乐绿了，古天乐绿了，惊喜不断，月入上万，不花钱还赚钱的绿色游戏，等级能提现，装备换点钱，赶紧搜索贪玩蓝月周年庆。